随着全球节能环保意识的提高，我国也鼓励各个产业生产使用新能源产品，用清洁能源代替传统高污染燃料。尤其是在汽车领域，由于汽车的保有量越来越大，因汽车而产生的环境污染问题也日益严重。为此，我国也提出给传统汽车实行计划生育的新政策。这就是10月17号由国家工业和信息化部、财政部、商务部、海关总署、质检总局五部委在北京联合组织召开并颁发《乘用车企业平均燃料消耗量与新能源汽车积分并行管理办法》，以下简称办法。该办法规定，自2019年起，凡是年生产量在30,000台及以上的汽车厂家，必须生产一定比例的新能源汽车，否则企业的传统能源汽车销售将会受到限制。具体比例为：2019年新能源占比为10%，2020年为12%，这是最低标准，所有企业都要达标。另外，办法还具体规定了新能源汽车的判定标准，把老年代步车与低速电动车排除在外，只有30分钟内最高时速不低于每小时100公里的，且续航里程不低于100公里的电动车才能算新能源汽车。这就避免了一些车企拿造价低廉的电动车来换取积分的违规行为，只有真正的新能源汽车才能参与积分。最后一点是规定新能源积分可以转让或者交易，这样一来，有些合资汽车品牌就不得不主动与新能源汽车制造企业合作，像比亚迪这种新能源厂家必定会成为抢手货。据说现在已经有不止一家合资品牌与我国二流车企展开合作，比如宝马与长城、福特与众泰汽车，有的已经签署合作协议。新能源不但是汽车产业的发展方向，更是人们对环保要求的必然。有了国家政策的指引，相信我国的新能源产业会越做越好。